好，有观众朋友问到，新冠肺炎主要攻击下呼吸道，我们都知道新冠肺炎所以我只是咳嗽流鼻水，那是不是就不是新冠肺炎喽？新冠病毒它毕竟是一个新的病毒，大家对它认识一开始是非常局限、非常有限的。所以从早期的病例我们会发现，新冠肺炎确实它是一个下呼吸道的病毒，以肺炎为主要的表征。所以如果是鼻塞、鼻水上呼吸道为主的病人，它很有可能不是新冠肺炎，这是我们在早期的观察所得到的结论。但是疫情燃烧了几个月之后，我们的观察、我们诊断、诊治的病患越来越多。后来我们发现，上呼吸道的症状是无法排除新冠肺炎的。换句话讲，你如果是喉咙痛、咳嗽，同时有明显的鼻塞、鼻水的症状，那它是不能够用鼻塞鼻水去排除你是新冠肺炎，所以医师会根据你的整体的表现决定你是否要接受筛检检查。